5秒钟 KO 对手的中原飓风严希波。中国拳坛又出一位抗日名将，他仅用6秒就轻松 KO 日本选手。然而，这位抗日名将居然是一位农民工，此人名叫严希波，来自河南。农民出身的他以前是一个健身教练，因为年迈父亲行动不便，于是就在家里帮忙干农活。当他在比赛中看到中国选手被日本选手挑衅时，愤怒的他就准备登上擂台参加比赛。没想到半路出家的他一上场就打出耀眼战绩，严希波不仅轻松 KO 日本选手，还瞬间打掉对方5颗牙齿。他的成名战役是今年在这个昆仑决周浦站的比赛里面，6秒钟 KO 了日本的历史御战，一战成名。他的这一行为也是彻底激怒日本拳坛。日本赛事方认为被一个农民工击败是他们的耻辱，所以就再次派出日本选手来复仇，还声称不把中国选手打得满地找牙誓不罢休。看来这次他们是铁了心要找严希波。既然如此，严希波奉陪到底。看中原飓风严希波是如何收拾小本子的。此人名叫天草四郎，是一位柔术高手，他的强项就是在地面缠斗。这家伙想要把严希波按在地上摩擦，即使如此，严希波仍是一副放松状态来参加比赛。第一回合开始后，严希波上来就是一个高扫，不过天草四郎一点都不想和严希波打站立，一个下前抱摔就把严希波带入地面，紧接着他还想做骑乘。对于这种局势，严希波怎么可能让他得逞？只见严希波犀利的重拳瞄准对方脑袋，就像击打皮球一样，对着小本子一顿狂锤。没想到小本子倒是学聪明了，再这样下去迟早要被打晕过去，于是他就慌忙松手。趁严希波起身之后，这家伙再次抱摔。虽说严希波被压制在身下，但他手中的拳头从未停止过。面对天草四郎，他就像是痛打落水狗，这拳头的力道属实过瘾精彩。眼见地面拿不到优势，天草四郎就转换思路，一招拿手臂，还准备使用十字固。这些在严希波面前都是小儿科。严希波借势不仅顺利起身，还轻松化解对方所技。此时的严希波怒火中烧，因为刚才被对方带入地面，起身后的严希波一拳之后就把对方按在地上暴揍，犀利的重拳对着天草四郎就是一顿输出。这就是你猖狂的下场，刚才不是挺嚣张的吗？还想用锁技来 KO 严希波，没想到此时局势完全翻转过来了。从比赛开始到现在，严希波的重拳从来都没有停止，一波接着一波的重拳打得天草四郎狼狈不堪，只能在地上享受着严希波的铁拳。狼狈不堪的小本子被严希波按在身下暴揍，严希波还没有揍过瘾，没想到裁判就宣布比赛结束。严希波的比赛就是如此的精彩。看着得不得劲，接不接气？如果要是接气的话，敢点个赞，懂不懂？重拳教育了日本选手后，没想到不长眼的韩国选手跳出来了，还在赛前嘲讽严希波年龄太大，该退役了。양지보 아저씨 이제 나이도 있으니까 F만 드시고 고향 내려가서 체육관이나 차야지。既然如此，我们就直接进入比赛。这个目中无人的韩国选手名叫李宰荣，年仅19岁的他已经是韩国的不败神童。精通跆拳道的他妄想在比赛中暴揍 KO 严希波，但这可不是你随便说说就能做到的。比赛开始后，严希波凶神恶煞地盯着李宰荣，要让他知道不尊重自己的后果是什么。只见跃跃欲试的李宰荣表现出极强的进攻欲望，但是面对严希波又不知道如何下手。此刻韩国选手还想抱摔进入地面，然而严希波早已料到他会这样做，进入地面的瞬间锁住对方头部。不过这家伙也展现出强悍的防守能力，竖起大拇指向裁判示意自己并没问题。换做别的选手估计早就被 KO 了。现在啊，就把位要把对方的胯往后拉，然后把颈椎往下压，两个动作一起使用，还可能够完成。现在对手的比赛的服装的往下滑动了。李宰荣本以为自己进入地面可以拿到优势，可是却被严希波轻松拿捏。不得不说，严希波确实展现出一位拳坛老将应有的实力，也是要让韩国选手为赛前所说的话付出代价。
让他知道中国有句谚语将还是老的辣。看似韩国选手在上位压制，但他被闫锡波限制的相当难受，一直在做挣脱动作。韩国选手在上位继续忍动，对，因为这个南方这个对方这个安倍的话，这个上位未必是个特别有利的位。好，这是在摆脱了。如果进入侧压，可能就形成真的有利了。现在看脚怎么样把对方给抽出来，他很明显要进行侧压。面对韩国选手的压制，闫锡波轻而易举的起身，紧随其后就是他犀利的反击，接二连三的重拳瞄准对方的脑门，就像是装了定位一样对他狂轰乱炸。只见闫锡波用手按着韩国选手的脑袋，虽说他很想挣脱，但在闫锡波强有力的压制下，他是一点办法都没有。狼狈不堪的韩国选手享受着闫锡波的重拳，只见他迷离的眼神中已经看见太奶的呼唤，裁判吓得慌忙叫停比赛。我喜欢听奶和高手之奶，我才能有进步。日韩选手纷纷倒在了闫锡波的重拳之下，没想到此时跳出来一个菲律宾猴子。看新闻的老铁都知道，菲律宾这个猴子最近总是出来挑衅闹事，那就看闫锡波如何收拾这家伙的。随着比赛的开始，闫锡波毫不犹豫地开始进攻，毕竟他经常靠着快攻速胜。只见还没进入比赛状态的菲律宾选手就被闫锡波一顿拳脚伺候，在他的快攻之下，对方终于承受不住被带入地面。即便进入地面，闫锡波仍在用重拳砸击。找好位置，连续的这个奥德在下位也是往上位。好位置，起身位置很好，起得很高，高位起正，再打开，先控制住，把握住机会啊！好，左手勾腿右手把。闫锡波给大家上演了一波什么叫做耍猴表演，不是喜欢挑衅吗？中国选手在擂台上可不会手下留情，只见闫锡波摧枯拉朽般的进攻，致使老外没有一丝一毫的反抗能力，彻底变成闫锡波的训练沙包。被打得东倒西歪的老外狼狈不堪，闫锡波的状态就连裁判都被吓坏了，再不停止恐怕有生命危险。于是裁判就上前终止了比赛。闫锡波给大家带来3场酣畅淋漓的比赛，闫锡波好样的！